船长，终于见到你了。恶龙小鬼僵尸，你来我们海岛港湾做什么？船长，是我呀，我是小鬼头，我的老大大嘴，大嘴他被僵尸博士抓走了，请船长快去救他吧。什么小嘴头大嘴头的，你们黑暗时代的僵尸从越界来攻打我们海岛港湾吧？我们的大炮可不是吃素的。不是呀，船长，是大嘴，大嘴被抓了，就是那个每次打仗都冲在最前线的海盗僵尸啊。冲在最前面的海盗僵尸啊，炮灰啊，炮灰被抓了就被抓了吧，反正也多得很。你这个过河拆桥的坏船长，我小鬼头诅咒你这辈子再也吃不到新鲜的脑子，诅咒你吃的每一颗向日葵都是大蒜味的。哪里来的臭恐龙，敢在我的地盘上撒野，来枪啊，我关到地牢里去。小海鸥，你们不认识我了吗？我是小鬼头啊，放我下来，我要去救老大。